请您坐稳扶好，下一站嘉明社区医院站。姑娘，你经常坐45车吗？嗯。有没有人在车上欺负过你？欺负我？有没有男人想摸你？想欺负你，想侵犯你，干嘛？想骚扰你，有没有？好孩子，请你告诉我。司机，放开我！有没有？有病！不要骚扰乘客，不然报警啊！我没有病。喂，我要报警。第几次了？我没记错的话，这是第3次了。能不能不要让我们再接到投诉，让我们再出警？能不能不要再有下一次？你们的心情我很理解，但是你们私自调查的行为，已经严重干扰了45路的司机和车上的乘客，能不能注意点啊？我干扰谁了？我是怎么干扰的？你不干扰我能来吗？请你信任警方。站住！你干什么你？别着急，听我说，听我说。你看他都这样子了，希望能够理解一下我们。有我在，不会让他惹事，你放心。啊，老王啊，你的心情我真的非常理解。都是有孩子的人嘛。可这个案子已经结案了，你们再这么闹下去，有什么结果呢？听我一句劝，不要再有下一次，回去好好劝劝他。绝对不要下一次，给你们添麻烦了。行，你们先回去吧。谢谢啊，谢谢。走吧。老王，把人带回去，别在这儿了。找不到证据，还不让你自己找？他的伤口已经处理好了，不是很重要，只是失血过多需要住院。小鹿，哎，给他们转住院部。好，你们跟我来。是。
等一下，你是报警的消防员吧？我现在需要向你了解情况，你是怎么知道公交车上有炸弹的？告诉我。侦查同志，病人失血过多，现在需要静养，有什么情况以后再问。我不会耽误他太多时间，我只需要问他两个问题。这里是医院。多句电话。小陆，带他们两个去病房。好，来，跟我来。多句。那个报警的人对我们来说至关重要。明白。老张这边有什么情况，及时跟我汇报。我会一直守在医院的。嗯。杜鹃，两个人死咬着不开口，拒绝配合。先晾他们一会儿，等我们把情况都搞清楚了再审。哎，这样，其实我们就差那么一点儿了。等下一次的时候，我们无论如何都得再多争取一点时间，这样就不会有人受伤了。可能不会有下一次了。如果说解救全车人就是脱离循环的关键的话，那我们已经做到了。这就是最后一次。可我总觉得有些事情还没有解决，感觉王萌萌遇难之后还有一些什么事情发生。你帮我查一下，2014年5月13日跨江大桥车祸，45楼。哎，你看这个，如果王萌萌的父母看到这些评论，他们该会怎么想？也许对于他们来说，活下来并不是真正的被解救。我们可能还没有真正的触碰到这个事情的核心。当年这王萌萌出事以后啊，王兴德跟唐元恒夫妻俩对调查结果一直不满意，并且要求警方继续对王萌下车原因进行调查。公交车肇事司机来了没有？应该马上就到了，我去门口接一下。哎，秦警官。哎，杜局。秦警官，哎，辛苦啊。东西都带来了。都带来了，这是当时的询问笔录、事故认定书，还有相关材料都带来了。这个案子呀，其实并不复杂，也没什么存疑的地方，就是一起意外的交通事故。证据链完整，前因后果明确，最后定责放人下车的公交司机负主要责任，渣土车负次要责任。事故赔偿的时候有没有什么纠纷？没什么纠纷，赔偿是公交公司履行的，受难者的家属没有提起诉讼，所以不存在经济纠纷。杜鹃。
这个就是当时那起案件45路公交车司机朱师傅。朱师傅，这是我们杜局。朱师傅，你好啊，来坐。来坐，来。秦警官，坐。哎，好嘞。坐坐，朱师傅，好。朱师傅，您不用紧张，我们也只不过是想再向您了解一下情况，您就实话实说就行了。刚才我们看这个视频呢，看到这个王萌萌下车的时候是非常着急，而且跟你有些争吵，还有些拉扯，所以当时是发生了什么？这件事情都已经过去5年了，该问的也已经都问过了。您是当年的秦警官吗？对，是我。那这件事情您最清楚了，您跟他们说一说吧。我当年该回答的我都已经回答了，我现在真就是我。这个爆炸案你也听说了，案件重大，希望你配合。当时那个小姑娘她硬要下车，我是真的没有想到会造成这个结果，否则的话我肯定不会让她下车的。可是在当时情况下我又不得不让她下车，我相信车上的监控你们都看过了，那个时候她已经开始拉扯我的胳膊了。你说如果这个方向盘要是偏了那可怎么办？后果会更加的不堪设想。我是个司机，我得保证车上几十名乘客的安全。你说要是在其他的路段他要是闹腾的话，我还可以靠边给他停一下。在跨江大桥上实在是没办法。当时就没有想着让乘客制止一下？当时车上根本就没有人帮忙吗？事故之后王萌萌的父母有没有找到你，问王萌萌真正下车的原因呢？你们就是给我10个胆儿，我也不敢跟他们当面沟通啊。我知道当时我即便是给他们跪下磕头他们也不会接受，特别是那个大姐，他们是我知道我是有违规操作的失误，我自己也知道我因为这件事情我丢了工作了，我自己也认了嘛。关于王萌萌真正下车的原因您知道多少？或者说她跟您说了什么？那个小姑娘其实就是坐过站了嘛，这种情况我见过的也不是一次两次了。她一边走一边絮叨，说的话前言不搭后语的，我也搞不清楚她想干什么，只是硬劲的想让我停车让她下去。我当时的注意力就在路况上面，我当时也不知道怎么办呢。跨江大桥啊，那是不能停车的呀。但是你还是停了。啊，是我知道我是停了，但又能怎么样嘛？我这事已经过了5年了，难道你们牢牢抓住不放吗？你们今天把我找来不就是为了兴师问罪？那行，把我拉去枪毙好了，我去给他抵命。朱师傅，来，我们没有这个意思啊。先坐。朱师傅，你先冷静一下啊，不用这么激动。我们没有那个意思啊，叫你来啊，就是想让你仔细回忆一下当时有没有刺激到他们的父母呀，让他们心存怨恨啊。怨恨？谁心里没有怨恨？我心里也有怨。行了，朱师傅，不要激动啊，我们稍微缓一会儿。来，小六，哎，请朱师傅去那边喝茶休息一下。啊，朱师傅，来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师傅，老丈人呢？问你话呢，他人呢？我们仔细研究了车上的监控，也走访了车上的乘客，没有人知道王萌萌下车的原因，只是发现她严重的干扰了司机的正常行驶和拍打车门的过激动作以外，没有任何证据证明他受到了人身安全的威胁。但是看笔录，陶映红这一点很坚持，他觉得王萌萌之所以强烈要求下车，一定是在车上受到了人身安全的威胁。是的，他就是抓住这一点不放。
再看一下车上的视频吧。他这是给谁打电话？王兴德。电话打了，但是没有人接。停，你看，其实司机已经开车门了，他可以下车，但他为什么要回头看？他在看谁？车上乘客太多，他至于看谁，我们也不太清楚。可是他为什么非要下车呢？这一点我们做过推测，事发路段是45路公交车的经常发生纠纷的路段，沿江东路站是上桥之前的最后一站，如果错过了这一站没有下车，就只能过了桥再回来。这个过程需要几十分钟，但是经常有人坐过站，然后要求中途下车。我们推测王萌萌也是这种情况。所以其实这个事故呢根本也不复杂，证据也很充分，事后三方都认可交警部门的一个责任认定，也都在认定书上签了字，司机也问责了，然后赔偿也都履行了。对。那王新德和这个陶映红在责任认定的时候都是什么态度呢？刚开始的时候完全不接受，他们两个私自调查了一个多月呢，每天都坐45路公交车，上车以后看到跟王萌萌年龄相仿的女孩，就上去纠缠人家，盘问人家，问人家有没有碰到过可疑的情况。我看这责任认定书上就王兴德自己签的字，当时陶映红在吗？他知道这事儿？在场，也知情。事发后是陶映红先坐车从老家过来的，所以前期的沟通取证我们都是跟他对接的，但是在办案过程中他的情绪严重失控，影响了我们的办案过程，所以后期呢我们就尽量避开他，跟王兴德对接。王兴德签字的时候呢，陶映红在场，也知情。那事后他们两个对这个责任认定还有提出什么异议吗？没有。叶子，嗯，焦导那边有消息吗？有，我们联系了陶映红在焦导一中任职时候的同事，他们说陶映红的精神状况确实不太好，王萌萌的事情发生之后，陶映红性情大变，特别易怒，而且还打过学生，后来没过多久他就离开学校了。但我觉得他应该是被劝退的，因为被打学生的家长确实闹得挺凶的，后来他就再也没有联系过他的同事，电话全部都屏蔽了，再到后来就是搬到了家里。王兴德呢？我们联系了王兴德运输班的一些徒弟，他们说王兴德就是变得很悲痛很消沉，人一下子老了特别多，但是从来不当着别人面讨论这件事情。有没有人提过他们的夫妻关系怎么样？他的徒弟说王兴德什么都听陶映红的，搬来嘉林应该就是陶映红的决定。一开始王兴德不愿意，但是陶映红的铁了心就是要搬，王兴德没有办法就只能跟着来了。
你们是怎么知道公交车上有炸弹的？你们又是怎么知道张警官的联系方式的？这个是张警官自己告诉我的。他什么时候告诉你的？你们之前就认识？我们算是认识吧，但这一两句话解释不清楚。那个张警官他，张警官他现在已经牺牲了。你们必须如实的告诉我你们知道的一切。你们回答我，耗了一下午了，你就真没什么想跟我们说的吗？关于你女儿的事儿，也没什么想告诉我们的吗？这场爆炸你的目的到底是什么？除了陶映红以外，有没有其他同伙？你是否安排了其他爆炸点？陶映红还好吗？是因为车上那俩警察没吓人，早就团聚了。他说那两个警察是报警的俩年轻人吗？你说的车上的两个警察是那两个年轻人吗？我想知道，你们可以一直跟踪我。可当初我请求你们查明某某死因真相的时候，你们为什么草草了事？陶云红，现在摆在你面前的是五年前王某某案件的所有资料。只要你配合问话，我们是会把所有事情查清楚的。我该说的我已经说了，是我自己的主意。炸弹是我自己做的，是我自己把他带上45路公交车的，跟王新德没有一点关系。如果你们觉得一定有，因为我们是夫妻，那他也是被迫的，因为我想让他和我一块死。陶云红，你心里有恨，我能理解。你能理解。我去叫医生。李局，王新德，你女儿的案子，我们已经开始重新调查。谢谢啊。陶云红怎么样了？我能够理解，你们作为父母，
在孩子最危险的时刻，没能在他身边保护他。更何况，萌萌最后求助的电话是打给你的。如果能接通这个电话，该多好。如果可以，我宁愿用我的命换萌萌的命。那些人，他们懂什么？他们凭什么可以在网上随便造谣诋毁一个完全不认识的人？他们骂那么难听的话，萌萌才20岁。从来没有伤害过任何一个人。如果当时但凡有一点线索，有一丝希望，我们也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5年前，是我胁迫陶英红从教导搬到嘉陵，整起爆炸事件都是我一手策划的。那个炸弹是我逼着陶英红做出来的，但我们没办法，那是我们的孩子，我们总得给他一个交代，不能让他死得不明不白的。这么做有错吗？但这并不能成为你们犯罪的理由。你们有没有想过，车上的人也有家庭，他们也有孩子有父母，你没有你们的仇恨全部撒在无辜人的身上去破坏他们的家庭，你们这种行为是萌萌愿意看到的吗？给大家添麻烦了。对不起。师傅，这萌萌上大学以后手套都没人给你换了啊？你知道个屁，萌萌说了等暑假回来就会买新的。带回去。好。师傅，等回去以后我给你换，咱换个好的，换皮的。臭皮。主任那边正找你，过去一趟。尹堆，王萌萌的父亲到了。王师傅你好。这位是分局的秦警官，这位是公交公司的杨总。王师傅，王师傅，对于王萌萌的意外，我们都感到很遗憾，节哀啊。
这个是事故责任认定书和损害赔偿调解书。交警部门非常重视这起交通事故，彻查了事故的原因。涉事司机也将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另外，赔偿金和抚恤金将由公交公司来给付，我们出。其他的具体情况都在文件里，您看一下。如果没有异议的话，你签个字吧。我不同意，我不需要赔偿，但我需要真相。我想知道王萌萌突然下车的原因，我想知道她在下车之前在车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你们一旦查明真相，我们马上就签字。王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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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说那女的在我们这儿站一天了。你说的什么傻？就这么在门口等着？他这回跑来找谁呀？谁都不敢见啊，领导更不可能见他。那肯定不能让他见了，这女的，够难缠的。45路那条线上，是不是有公交小姑娘的？是吧？我之前也听说过，但这种事儿，乘客不说，司机也管不着啊。司机得开车，他哪能看到后面？要我说啊。这种人他就是变态，还专门对小姑娘下手，抓到了就该关起来了。爱城站到有下车了吗？没下车的走了。师傅，开门啊！哎，师傅，师傅，哎。没事追他干什么呀？找着了吗？来这有什么用啊？就快到了，我想他了。要不咱们把字签了吧？人家已经把走廊的视频都调出来看了，你在厕所前后10分钟确实没有人进过男厕所，
而且我们在四十五路蹲了那么长时间，现在人家都不让我们上车了。一红，你听我说，一红，看着我，你看着我。接梦梦回家吧，梦梦一定想回家了。还有你那毕业班的学生们都等着你。这些学生他总归是个念想，梦梦走了以后的日子只能靠着一个一个的念想活着。Strong with you, but